大家好，我是麋鹿胡子。今天又到了我的练胸日，那也有很多粉丝让我分享一下练胸的一个日常。那其实练胸就很简单，对我来讲，一般就是分6个动作，2个上斜推胸，增加整个胸部的上斜的这一块位置，再来2个动作的平推，增加胸部的饱满，再做2组下斜的飞鸟，也是增加一些胸部的一些轮廓。其实练胸的动作对我来讲是最轻松的。那今天也可以分享一下，对我来讲，我的补剂非常简单。我常年吃的补剂，一个就是肌酸，肌酸是我每天要吃的，可以是不同品牌的肌酸，这个无所谓，大家只要认准简单的易水肌酸即可。每天的量一般说明书上写3克，但我一般会用的比较多，5到6克左右。肌酸对人是没有任何的影响，它也没有什么化学成分，因为它就是本身人要产生的一个产品。第2个就是鱼油，深海鱼油大家只需要认准正规的产品，我也不做任何的推广，反正我用的是进口的一个深海鱼油。就练前我都会吃上2粒深海鱼油，再来上1杯肌酸，就开始胸部训练。还要记得一定要先热身，我刚才已经热完身了，就5分钟的跑步。先来一个上斜，上斜的话，我觉得可以用哑铃，可以用杠铃。但是我现在还是习惯用这种固定器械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尽量的避免受伤。那我们先从轻重量开始，先是2边各10公斤，来一个上斜卧推，肩要保持下沉，下来要慢，大概15个一组。好，现在来到了上斜的第2个动作。其实练上斜很明显就能感觉到整个胸的饱满度，我现在都感觉练完1个动作，已经明显比刚才饱满了一点。现在第2个动作重新再来一遍，依旧是这个固定器械，从40公斤开始。那具体每个人他卧推的重量是多少合适呢？其实它没有一个准确的一个定义。比方说你刚开始锻炼的时候，那时候就尽量分量轻一点，能够让自己做到12到15下，这样循序渐进的去增加。到你练完，比方健身健到1个月以上了，渐渐适应了整个过程以后，我觉得你的重量就可以控制在能够使出全部的力量，能推足8个这样的一个重量，我觉得就比较适合你自己。就比如我现在推，我就这样单边60公斤，我这样能推8到10个。那现在我正规的一个我推的重量，有时候隔2周会冲击一下，比方说再加10到15公斤，能推到2到3个，能够刺激一下，增加一下自己的极限重量。那按照这个重量，我们继续做4组。上斜加平板卧推，到现在已经足足65分钟了。接下来我们最后要做2组的就是下斜飞鸟。下斜飞鸟最主要的作用就是来勾勒胸部肌肉的一个轮廓，也就是塑形为主。这个动作就不用太重，就慢慢的收缩，把肌肉挤压到中间，做10个左右一组，3到4组。好了，做完那个下斜飞鸟，还有另外一个可以替代下斜飞鸟的一个动作，就是像单边的下斜，单边的来推，然后把所有的注意力就控制在自己的那个胸部肌肉的下斜，就固定单手，可以去触碰一下自己胸部发力点。好了，今天的练胸健身结束了。现在健身一共是90分钟，消耗了550大卡。那很多人会问我，健身对饮食是不是需要特别的苛刻？其实我觉得完全没有很极端的去控制自己的饮食。就像我吃东西，其实我的胃口比一般的人还要好很多。我只是能做到几点，就第一个重油的肯定不吃，还有一个完全不碰添加糖，类似于可乐、蛋糕这类的东西。
其实这个还是挺容易做到的。对于每个人来讲，你不一定说一下子要做到我又健身又节制饮食，但至少你可以在短期的一段时间里面，能够减少一点点的糖分摄入。很简单，比方说今天我可乐不喝了，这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进步。那就是关于我健身的大概的一个心得。今天的内容基本就这样，谢谢观看，拜拜。